才智未来星。嘿，哇哦！哈利学前班，嘿，唐诗精读。江雪，作者柳宗元。千山鸟飞绝，万径人踪灭。孤舟蓑笠翁，独钓寒江雪。诗文大意：四周的山连绵起伏，山中的鸟儿都飞走了，所有穿梭在山内外的小路上没有了人的踪迹。一个披着蓑带着笠的老渔翁，一个人坐在孤零零的船上独自垂钓。绝，无，没有。近，小路。踪，踪迹。消失，没有了。孤，孤零零。舟，小船。蓑笠，蓑笠和斗笠，蓑的意思是指古代用来防雨的衣服，笠的意思是指古代用来防雨的帽子。江雪，作者柳宗元。千山鸟飞绝，万径人踪灭。孤舟蓑笠翁，独钓寒江雪。